江信宏因为小时候喜欢玩水，所以开始接触游泳，而平时也喜欢其他运动来纾解压力。就是小学四年级的时候就很活泼，我爸妈就送我去练游泳，就是会参与其他运动项目，像打桌球啊、打羽球，调剂神经吧。当上运动员之后，一路上遇到的酸甜苦辣，因为有亲友们的支持，让江信宏甘之如饴。在练习的过程中，可能会有一些挫折，或比赛中有挫折，想到说有很多人的，我的爸妈，然后很多老师，还有一些贵人的就是帮忙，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么辛苦也是值得的。许多人才辈出，江信宏觉得这是非常好的事情，认为大家可以一起努力，游出更好的成绩。比赛结束之后就是一切归零，不要想太多，就是今天认真完成这个比赛这样子。这就是一个很良性的竞争啊，对啊，大家都可以一起努力这样子。希望大家就可以继续朝自己的目标前进，然后努力这样子，然后加油。记者蔡静、周玉华、彭宇珍、张用林，宜兰报道。